诗篇第84篇，克拉后代的诗交予圣乐长用家己的乐器伴奏。上主万军的统帅啊，你徛起的所在，互人遐尼意爱。我恋慕上主的殿院到要昏去，我的心神永我的上帝欢喜唱歌。上主万军的统帅，我的王，我的上帝啊！七鸟啊，伫你的祭坛边做寿。连椅仔嘛伫遐为着家己找着囝的寿，徛起伫你殿院的人真有福气，因称赞你无煞；对你得到亏待的人真有福气，因迫切爱上锡兰山朝圣。因经过的大索山谷，拢变做泉源，秋雨降落，福气满满。因哪行哪有力，拢要伫锡安朝见上帝。上主万军的统帅啊，求你听我的祈祷。雅各的上帝啊，求你按耳孔来听；保护阮的上帝啊，求你眷顾，求你赐福，互你所设立的王，伫你的殿院点一日，较赢伫别位点1000日。我宁可伫我上帝的厝过门，嘛毋愿点伫邪恶的人的厝内，因为主上帝是日头，是盾牌，伊互咱恩惠甲公营，伊毋捌留一项好物，无互正直的人。上主万军的统帅啊，信靠你的人真有福气。